随便一个黑色塑胶袋套头，他没有卖黑色塑胶袋啊。我不是烧烫伤啦，我头部遭受到重击呀。好，我先把图片关掉。问一下哦，应该这个网址吧？你们等我一下哦。哦，这个，来来来来来，播一下广告，来去看这个。这个是昨天的精华。都当医生还翻垃圾桶，医护也不是很好赚哦。没有啦，我们主要是要搬吃的啦。我要救助那些贫穷的人啊，我要发食物给他们吃。你以为医生好赚哦？是啦，他是有固定底薪的啦，但是不好赚啊。直接买是多贵？100多美金哎，以前都是一二十块，一二十块，现在涨了快10倍哎。我都自己吃啊，我没遇到人啊。像李世民的话，他会卖便宜卖给别人啊，就可能用一般的半价卖给别人。啊，我的话可能就是有人要我就直接丢给他吃啊。那其实还有后续啦，后续就是跟他讲说，你是不是后悔没拿棒球棍？他说，对啊。我先回车库出城了，然后去找东西吃了。好。吧吧吧吧吧，有多少是挂台的啊？因为有很多是从别人台 host 来的，但应该很多是挂台的啦。啊，如果没有挂台的，可以打个字让我知道吗？安安，没有，现在开放喜加一。好，没有人。没有，因为我想说半夜应该有人都是从别人台 host 来的啊。感谢你们，我的台很少可以洗加一哦，感谢 follow 哦，因为我的台理论上跟其他台。相对来讲严格很多啊，但是我跟我的 mod 讲，之后玩 RP 要放宽一点，因为有很多就是你们喜欢的一些你们习惯性的互动跟打字的方法啊，我是觉得还 OK，但是有时候他们觉得不行，比如说，前阵子我们的贴图是最多只能贴5个。啊！但是我就跟他讲说，有时候如果贴那种有意义的贴图嘞，然后他们就深思了很久，最后就决定说可以，如果你贴图是有意义的话，就可以贴超过5个以上，不然你会被 ban。河西多久没打麻将了？很久了欸，上个月才去打摸实体麻将。
把人家击飞过，好爽！睡到9点哦，我也是8点半才开始开啊。然后晚上还会开，应该会开 Amigo 啦，如果没睡死的话。对啊，RP 不能爆雷啊，本来就不能爆雷啊。如果就是你们在啊靠我的脚踏车嘞，你们在别人台或者是在这别人的台啊，打字自己注意一点，不然你被其他台一起 ban， 也会害你看的那个人被 ban。被 ban 就是他可能不能玩 RP 了，因为你会害他处理不当。不，应该说他处理的不好的话，你会害他失去玩 RP 的资格。啊，你也不能害他就到处去找他麻烦，因为你如果真是蓄意的话，就只会影响到你了，不会影响到别人啊。对啊，联合永 ban 啊，就其实我。很多人已经被我 ban 掉了，虽然他可能没有出现过我的台，但是就是我们有个爆雷的那个聊天屏，你们只要哪几个人打字太过夸张，我们就会贴在那边，然后就是大家就是斟酌要不要 ban 掉他。啊，有些干爹抖内也自己自重一点啊，就是你抖内的字如果真的跟爆雷的有关的话，你这样会害其他人也很困扰。他那个私讯爆雷更夸张，直接私讯小五跟他讲爆雷的东西，他超可怜欸。哭病名为爱哭，安安。斗内爆雷阿土遇过，有啊阿土啊，还有很多人呢、啊。资讯爆雷真的不知道想怎样 我昨天在伟伟的台，就小资的台，我都不知道叫伟伟好还是叫小资欸。反正我在他的台，就是我就跟他问个安啊，打个声招呼，有的没的。啊，他就有一个说是从大陆那边翻墙过来的。就是私讯我说他真的18岁吗？他真的结婚了吗？他真的没男朋友吗？开始一直问到他的 mod 直接在聊天室打说，有人一直狂私讯我，我就也跟着打说，对啊，他好烦哦，一直私讯我。但上帝才是合法爆雷台，啊，不然怎么叫雷帝？所以，我其实我被有某些爆雷的点，我觉得我可以接受，但是就是你们还是不要做啦。因为，咋扣？妈妈咋扣？因为我可以被爆雷，但是可能会有其他人在聊天室看了觉得不行这样子，所以那就干脆都不要。要爆雷的话，就是等我去看上帝台，我们再一起爆雷，好吗？我就来看上帝爆雷台啊。上帝爆雷台就很多懒人包啊，然后好笑的是那些懒人包给的资讯还不一样，说什么比如说小五是跳楼的啊，然后另外一个说法是小五是被绑架推下去的啊，还有讲说小五是自己跳下去的啊，那种感觉，超好笑，就可能有人是听到一半，然后跑来乱讲那个把自己的那个听到的说法打出来。上周 Amigo，你有参加？我知道啊，小雨有剪精华啊，也有那个啊，粉丝有画图啊，我觉得画得蛮用心的欸。不然就是把 RP 抖内最低调到死内，我不要啊！这样如果有人是打说安安那个什么，来刷个存在感，要去忙了，拜拜，那怎么办？营地积德是水军，我们其实他应该也叫雷公，可是雷公太难听，就叫雷帝，然后炎帝在水军。
对啊，阿克斯就很火爆啊，然后水军就是基德啊、潜水啊。他昨天很好笑诶，昨天就是说什么好啊，怎么约没有拉他，就把他拉进来之后，他要退群，他很可怜，可是觉得很好笑，进来秒退诶。你刚刚买咖啡买多少啊？先生，先生，啊，我想到了，我知道怎么玩了。通过去，请你跟我这样做，然后把手举高，可以哦。我们来玩个游戏，把手举起来。不好意思，讲推销商品，我是记不起那个词儿。咖啡可以做什么？喝啊。请你跟我这样做。诶，他不要诶。哇，不怕我诶，可以打他吗？把手，请你跟我这样做。把手举高，我们来玩个游戏。哎，我好像线上版也没有走过这里，要走进去看看。我家室内的空气啊，是闷闷的味道，很热很闷的那种，是潮湿啊那种，很热又很闷，所以我呼吸可能要很大力了。啊，我想到了。来玩个游戏，五加五等于多少？然后把手举起来，十。啊，对了，给我钱。呵呵呵呵呵。这边是不是之前他们有个精华是在这里啊？就是老鼠在这边往上冲啊。那个谁假，那个小鸡假装成平民在那边睡觉嘛，然后睡一睡把车开走，是不是？这几天还会开画画台啊，这只是我 我之后画画不会再播版权的歌了啦，因为前几次的画图台聊天都蛮有内容的啊，上传到那个 YT 记录档的时候，他说台湾不适合播放这部影片。知道这多可怜吗？我那时候想说，奇怪，为什么我画小五贴图，为什么惨成这样？就是完全没有人看。哎、欸，刚才他自己刚动，对不对？好恐怖哦！不要碰，不要碰，这台车有问题。我们走，我们走。画图有错，画图没错，但错在我播版权的歌。对啊，因为版权问题啊。啊，我把盈利关掉啊，我就是每次我只要记录档，我都不会开盈利收入啊。啊，这样子也不行诶。我版权就是关掉的啊，然后就说我只是想传记录档而已，也不行。只能开着，没有啊，就是下次就是播没有版权的歌啊，不然你画画不听歌或不挂台的，我不挂台的话真的很无聊啊。啊，YT 就是一个
注重版权的一个平台啊。你要在那边生活，就要按照那边的规定走啊。你自己违约在先，不能怪人啊。我们来玩个游戏，五加五等于多少？你猜错了，不行哎，这也不行啊！我自己再想想看啊。我知道啊，内部的免费影片可以，音乐可以，我知道啊。啊，只是就是要去找自己喜欢听的啊。它免费音乐如果有1000个啊，不代表1000个我都喜欢啊。讲电话，一加一等于多少？不行，我觉得我这样抢很违反我的人设欸。他有没有一些就是捐款箱或贡献箱之类的啊？把那个就说我要当动保的基金投进去。有人在吗？有，我要做一件事情，你等一下会出城吗？还不会。那我需要你的时候你会看到。好，他可能要跳楼之类的吧。等等他，等完他，我们再。8888。等一下，脚踏车可以再租吗？看哦，上车陪我，好吧，脚踏车不行，可以收宠物。猪猪回家，不要问我是。不要跑，你跑不过病人的，不要跑，叫你不要跑，把钱交出来，养兔兔。你知道走私车可以赚很多钱吗？你知道你再讲下去，我要把你 ban 了吗？你不能一来就直接暴雷我呢，我要慢慢体验呢。你这样直接暴雷我的话，你这样子我会发到暴雷区哦，然后交给其他人审核，斟酌要不要暴雷。好啦，我凭良心讲啦，我不要，我先不要动手。你们觉得他这样子直接进来讲，合不合理？对啊，不要透过我一个人的意见呐，你们觉得合不合理吗？对啊，这个有时候一个人的看法不代表正确嘛，但你们觉得这样子可以吗？我可能他无心的啦，他以为我知道啊。他以为我想赚大钱，可是我还好，我在享受乐趣而已。ban 掉他哦，哎、欸，都小心看照这件，你是说走私车吗？走私车这个东西我知道，可是赚不赚钱这个小心肝不知道。我有跟阿福聊到，但是我说他详情没有跟我讲，因为我说我要体验一下。他说好，我就不跟你说了。对啊，我先警告你哦，因为其实你这个做法，你一来，其实会影响到大家，啊，也会影响到实况组，也会影响到你自己。你就自己去别台，也不要说我凶，说什么隔壁台的很凶啊，怎样的？啊，前提是大家都有一个游戏规则在，
你自己打破，然后我还给你机会，搞不好就是因为这个机会会害我没办法玩 RPO，对吧？我现在得到的资讯就只有我那天有跟我私下啦，因为那时候我关台后私下还是有跟那个杰伊聊天，不是聊天啊，就是 RP 内还有跟杰伊有互动。啊，我跟他讲说到处找工作啊，然后又跟他讲说，就是画面有一些东西可以玩。目前得到的资讯就是，阿公说狩猎什么，他20分钟只赚200块，然后那个运货可以赚钱，还有啥？啊，刚刚市民跟我讲说可以跟市民拿那个。那些功德金不是功德金，那什么捐款那个捐款，外送爆雷，那是因为我自己问啊，那时候我是有自己问，因为我知道可以小心肝知道外送这个东西，只是他不知道外送可以赚多少而已。对啊，你没有啊？你在我这边就顶多害我嘛。啊，可是你在别人那边，你自己就小心一点哦。做好的乖乖牌，我是拿捐款，我很乖啊，我不抢珠宝，不抢银行，不卖毒诶。那些钱我都要拿来买狗诶，他。他现在新的东西叫狗饲料，欸，他这个叫狗饲料，欸，那这样养兔子、养猫、养猪的怎么办？改饲料2个字就好了，其他那边可能就拜拜了。理论上你应该真是直接拜拜啦，然后你也会被聊天室骂得很惨。聊天室就直接，以前大家都练感情，现在拼命赚钱，没有，大家拼命赚钱可以，但是就是不能去找说啊，这个钱就是好赚，拼命去做。因为来啊，如果现实世界真的好赚的工作是什么，你们知道吗？找得到，做得了，只是看你要不要做而已，就是水电工。或是工地那些钱，你什么都不会，学徒，你一天也有1000块左右的钱。你看你一个月下来22K 什么的，根本不会啊，你一定都是快30K 的人啊。就只是你要不要去做而已。RRP 这个东西也一样啊，你看那么好赚的东西，为什么没人？大家都拼命去赚也不合理啊。你看这样全世界都去做工地吗？那让台湾有多少地可以盖房子啊？就不合理啊，一定会有人去做一些其他事情啊，懂吗？二房东，欸，我家以前做房东的欸，其实那时候还蛮好赚的，那时候我还小啦。可是现在我家附近就是盖了很多学生宿舍，啊，我们那些房东就只能压低房价，就是房租金啊。职业要有职业证照，他们都会说相关科系毕业啊，或是有工作经验呐。啊，但是我之前也想找美术相关科的那个工作啊，他第一个就问我说：“请问你是美术相关科系的吗？”我说：“我不是。”那这样子哦，我们这个是会优先录取，就是相关科系毕业的啦。那你有做过美术相关的工作吗？我说也没有。好，那我再联络你好不好？这样子。唉，就很现实啊。你们知道什么叫 RP 吗？到底知不知道什么叫 RP？那个小右，我就真的问你，你知道 RP 是什么吗？你要扮演好你这个人，你不能从你游戏那个 RP 内以外得到的资讯。
来决定你这个角色要做什么。就像你刚刚跟我讲说去那个什么走私车很赚，啊，重点是我这只角色在里面完全不知道有走私车这个东西啊，只知道有这个工作，但是我不知道赚不赚。不是跟真实一样，一样啊，但是你要想一下，你一直去做那种东西，再加上你的角色设定合不合理啊？我这只角色设定就是乖乖牌啊。那时候，昨天阿公找我去抢珠宝，有的没的，还说什么可以找老那个老铁，就是前院长，他说什么抢太平洋零失误过之类的啊，我说不要不要，我不敢做那种事情啊，就他就常骂我小鸡鸡呀什么之类的啊。嗨，钢铁人，所以啊，你的角色背景决定你在这个角色那个世界里面的发展，而不是说你真的是在做你自己。你也可以做你自己啦，就是你的人物设定要写好啊。可是你做你自己，你不能说你本身就喜欢干大事，有的没的。你一定有自己的背景啊，爸妈、环境啊，从小的经历啊，都要写那个都要写进去欸。哇，你们都开始出现了欸，我开始不想关台了欸。而且人设不能跳脱，对啊，就你不能，比如说你们现在暴雷到我很不爽，就我影响到我的游戏角色，可能我正在护别人，我医到一半就突然，等一下啦，闭嘴啦，我现在很烦呐之类的，就无缘无故牵拖到那个 RP 内的进行。比如突然钢铁人跟我讲说，欸，你今天表现不错，我帮你升职哦。我说闭嘴啦，等一下，让我冷静一下啦，这样子，跳脱要有理由。其实理论上就是一直要演，就是想办法演到把那个不合理的地方就盖过去啊。我的潜意识很吵，欸，其实我真的不太喜欢讲梦里面跟小精灵这个东西，因为这已经有点。我觉得可能鬼岛特色啦，我觉得一直狂讲小精灵，我觉得这样有点不是很好。梦里的小精灵啊，或是在做白日梦啊那种，啊我顶多占理，我都讲我去发个呆，我想一下事情那样子。像昨天我就讲我的心在下雨，等我一下，你暴雷我来呀、啊，干你娘！我直接，欸，我已经这样子了欸。我变正式医生了啊！欸，昨天发生什么事情，你跟我讲一下好不好？还是你要上来跟我讲？因为我不是主治医师，怎么会变正式医师？昨天李世民在我旁边，哦，拜托，他在等你们的时候就开始跟公主连接了，好不好？我觉得鬼导演，鬼导演。剧情都演得很快，后面都不知道演什么了。不是啊，我们想要拖很慢啊，可是观众真的有时候想看就是要快一点啊。就很多，比如说《灌篮高手》好了，你一个球投一集，啊，观众要看的不是这个啊，观众就是你今天这一集就是要把球打完啊。这也算鬼岛特色，可是这也不是说对我们来说很好啊，因为我们可以慢慢演的东西，一下就拖一下，就比如讲，诶，你想一下，就是像这个连载，你当然是越长久越好啊，观众才会看得久啊。可是你如果一下就结束，我们要想新的东西，想东西又要过很久时间，有时候剧情发展又是。不是那么容易有的。开下 F2，F2 啊，我正式医生啊。因为之前我都是主治医师啊，还是现在有调啊？市民有开台吗？他说他偶尔开。哦，有正式医师了。哦，哎，所以是怎样？实习医师、正式医师、主治医师、主任。
再来是院长这样子吗？总共有五个是不是？哦，对啊。哦，所以你觉得我比较像正室吗？哦，对啊，可是分太细好吗？那我有意见，我有意见，这个可不可以采用？拜托，这个可能是我鬼岛里面最想要完成的一个东西，我想要跟上帝他们说。可是这个东西，我觉得出来之后 bug 也会很多啦。你要听我的意见吗？哦，你有跟我讲说重新这件事情啊，就是有能力的人玩上啊。对，就是这个钢铁人，你看，我想要一台捡破烂的车。啊，对耶，就是脚踏车，我想要双载，我想要加个火箭筒。刚那一段，我要这个啊！我说钢铁人，我想要这一台，我想要这一台推车。这个是我可能现在更新后鬼岛最想要的东西。我跟市政府讲，我昨天想讲啊，可是你们讲好多意见，他们又边走边聊，我又不好意思打断。啊，又想到说，可能跟推车一样，你可能撞一下之后，啊，你的选单全部打不开啊，这个问题。啊，第二个想要的东西是脚踏车，想要有火箭筒，我想要双载，我后面想要载猪。怎么捡回收？我再分类。然后钢铁人，我现在在募资一些动保的，就是用这个。跟这些善良人士说，请问有没有想要捐款给动物，一些可爱的兔兔啊、流浪动物啊，然后他们就给我钱了欸。这个是市民刚刚教我的。你这是来宾女博士，你看他们很开心啊！你看他手上喝这个，然后我劝他说：“看啊、哦，那个黑糖珍珠奶茶你喝多了之后会对身体不好哦。那这个就是啊，你知道，97块钱诶，他很感谢我。我总觉得他有点像牛排呀、西门那群人一定有你，哪一群人？”什么西门？你是说什么西门？我没有抢劫卖爱心品，没有我啊！哎干，我跟你讲，我之前在淡水，我在那个水电行，就是帮忙就当柜台的卖水电行的东西，然后就一个阿伯带着另外一个阿伯进来，就是说卖爱心笔，我就看一下这个笔不就一支5块钱的吗？我说好啊，那我买5支。哦，我当时不知道爱心笔的意思就是一个要那么贵，然后5块钱东西他卖我20块，我还买了5支，我的天呐、啊！那个一样哦，喝这个糖太多不好哦，你看你的体脂肪，我好像讲话讲狠一点，钱都很多诶。我之后应该规定医护局犯罪这样子或革职吧？我问一下哦，是被抓到才革职吗？因为做坏事一定要下班嘛，对不对？被抓到才革职，对啊，那个初犯应该先这样子吧，然后再犯的话就是革职啊。没被我抓到你职业没证据啊，没被抓我叫你职业没证据，对啊，因为之前套。